虽然我表面笑笑的，但我的内心在颤抖。那脖子很痛。我之前在其他店播的时候，真的是播到脖子没办法，就是会一直举手说，就是可以暂停中场休息。我觉得他们自己有听说过阎罗王的那个手指头很厉害。啊，手指头。对。有没有感觉这边很痛很紧，有东西。我脖子超级硬诶。对的，好痛。对嘛哦，各位要当自由业的话，还是审慎评估哦。这拨都拨不太动。现在腰会不会闷闷卡卡的？会不会？不会，不会啦哈。好，我们现在用看到底。好，到底了吗？哈。哦，现在角度就比较大一些，有没有？看到的地方也不太一样了，对不对？很明显呢。